接下来是无知、无事、无主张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的手语我们用没有知识，也没有主张。那这个主呢，我们是食指一定要起来，然后再来打意的动作哦。我们再来一次：无知、无事、无主张。好，接下来是无名众生都一样。那在这无名两个字，我们打一窍不通。我们用中指在你的鼻子的位置都不懂哦，懵懵懂懂的意思。好，众生之间，一切都一样，全部都一样的动作来呈现。好，接下来是身系灵语无正见。那在这个地方，身系两个字就有一点被困住了，被压走的那个感觉，压了，然后整个牢狱起来，无正见。好，接下来是身系灵语无正见。好，接下来是畜生道中众茫然。那畜生道我们打动物的道，所以我们这边用动物来呈现。众茫然我们打一片白茫茫的茫然的感觉来呈现。我们再一次，畜生道中众茫然。接下来是负重千里所为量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打动物来诠释。那负重有一点拖，或者是在拖车，或者在耕田那个感觉，然后所吃的又臭又不好的东西，我们用这样来呈现。我们再来一次，负重千里所为量。那这个臭你一定要重复几下哦。好，接下来是世结冤仇常夙愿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打过去到现在，你的仇跟恨啊，一直在联系，没有间断的来呈现。那在这个地方，这样是一个仇，这样就是一个恨。把拇指、食指放在你的心里面，一直的就联系的。我们再来一次，世结冤仇常夙愿，总因此意现昏暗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打全部都是因为你的词意现昏暗。那在这个地方，词意两个字，我们只有打疑来呈现。昏迷，我们昏暗两个字，我们打迷的动作来诠释。我们再一次，总因词意现昏暗。好，接下来是任人土歌任打鞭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用让别人杀，还有拿一个鞭子在打的动作。其实这个地方就是任人家摆布的意思。那因为有土歌，我们就用杀来呈现。所以这个地方任我们打让别人土歌，然后任打鞭。那这个地方我们就是这个就是像鞭一样，像一个人，我们在打，好，再反过去打，这样两个动作，我们整个再来打一次。任人土歌任打鞭。